最后确认一遍，一次性欠一百二十万，房的工资马上把工地交给马子工，一个月内连本带息还清一百三十二万，拿回所有的钥匙。明白。老子已分钱，不要跟你做打包人，你可别坑我。你放心吧，提拔老板。给我。 皮波，皮波，皮。